啊，所以刚刚让出来结果哦，我把那个折线图全部哦改成折线图全部二，那它让出来它变这样子，左边右边一个哦，那它没有往上，所以呢，如果我要让它往上的话，关键的地方应该在这个 K 啦，好、哦，那至于这个 K 要怎么改哦，才能够满足它的这种，其实有几个方法，要不就是把 K 放在那个逻辑判断里面，那不同的那个。奇数栏跟偶数栏哦，会有不同的方式了哈、哦。啊，另外一个就是说哈、哦，干脆把这个 i 跟 k 脱钩，也就是不要跟着 i 去做变动。那可是问题来了，那如果我不跟 i 做一个联动的话，那我应该怎么去变呢？哦，所以这个地方哦，特别注意就是说，那我应该哦需要什么？需要一个变数。哎，所以这个变数的话呢，基本上哦，让它来决定应该放在哪一列。OK，哦，也就是说呢，如果第一次放的话呢，哦，那我们原则上哦，就是加一个 r 好了，r 等于一。也就是说呢，当我先放奇数的时候，一样是一；当我放偶数的话，还是一。所以是意思就是说，横向的是第一列。OK，一，对不对？哈。然后呢，等到这两个放完之后的话呢，再让它加一，所以把它放在第二列，那 r 就等于二了。啊，等到在二的话呢，啊，你就一二的话，然后再换，再 r 就变成三了，然后再一二 r 就变成四，以此类推。所以呢，如果我要变成这样的效果的话，那基本上哈，我就可以把这个 r 先等于一。然后呢，把这个 k 里面的 r 好、哦，把它改一下哦，一样哦，r 减一，哎，减一要一的话就零了，零乘上十还是零，所以呢，k 它的值会从一开始啦，所以 m 还是从 m 1哦一开始，然后再来这是十的一倍，十两倍十的，那可是在什么时候会让它换列哦？其实就当它什么奇数不用换。偶数哦，所以关键地方在这里。偶数的下一行加一个什么，r 等于 r 加一就可以了。哎，意思就是说哈，当它是奇数的时候呢，我不换行，好，有没有？这个地方不。当它呢偶数的时候呢，偶数就 else，那就帮我把 r 的列有没有，帮我加一重回去，就变第二列了。所以呢，一二换行，一二换行，哎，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基本上似乎呢可以满足啊、哦，目前看到的这个变化哦。OK，不只是说了哈、哦，特别是这个地方改哪里？第一个把 i 改成 r，第二的话在 for 上面呢加上一个 r 等于零，在那个 else 这个下方哦加上 r。等于 r 加一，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它就可以每跑到偶数部分呢就换行，OK，哎，看起来好像似乎解答了，所以呢，我们来试试看哦，把这个图先删光光好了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跑跑看，哎，是不是能够得到我们要的预期结果了啊？那预期是这样，可是实际上是不是这样？如果你没有把握的话，哈，我是建议你可以在这边设中断点。当它什么 r 等于一嘛哈，所以让它跑，哎，r 等于一，所以它是跑一个两个咯，所以第二个对不对哈？哎，这边 r 等于 r 加一，我把它设个中断点，那这边看一下，哦，r 等于二了，哎，意思是说呢，它现在已经跳到第二列了，好，所以后面的话呢，再输出的话呢，那 k 等于十一了，所以十一的话呢，它就会输出到这边十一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哎，r 再加一，所以变三。这个要看一下，哎，对，r 等于三了，所以以此类推，那这样应该没错了，所以可以把中断点移除掉，让它全部跑完。OK，哎，各位可以看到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哈、哦、这个本来是纵向的十一乘十有没有纵向的改成什么呢？左边右边各一个，就是二乘上五。哦，OK，那当然了，未来如果说哎，我希望什么？可以三乘上四好了，哎，那可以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然后一，哎，再多一个一，
那这个地方的话怎么跑？其实也一样啊，所以我想以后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假设你要放不同位置哈，概念也是一样的。OK，好，那基本上有什么地方控制啊？可能自己再稍微想想看哦。不外乎就是什么呢？它的坐标向右移动，那不外乎就是它的大小，不外乎就是说它在哪个地方必须要让它列增加哦。所以这个地方我其实主要改了一、二、三三个地方。OK，好，那这个做完之后的话哦，其实最后当然了，我这边其实有一个那个。好，还有一个延伸的部分的哈，比如说甚至可以什么，改成跨工作表显示多个图表。那什么叫跨工作表？意思就是说哈，我假如说现在是放在左边是资料，右边是图，但是其实这样当然看起来好像也没什么问题啦，不过感觉有点拥挤，所以理论上哈。我们可能会怎么样？这边再新增一个，这个的话也许叫什么？这边也许叫图表，然后呢，我希望哦，这些图表将来就秀在这里。那甚至可以多放几个，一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甚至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好，甚至一二三四五，一二三四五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那只是说要怎么放哦，请各位先完成刚刚这个，待会也许我们再来看跨工作表，让它放置那个图的话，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哈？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。